90后独居空姐，月入3万，有房有车，不得不信的旺宅玄学小妙招。俗话说，财不入脏门，最好的转运方式就是保持家里的干净，让能量流通起来。扫地机器人24小时工作，厨房的台面永远是锃亮的。垃圾从来不会在家里过夜，像我要是遇上大四段，长时间不回家，冰箱里那冲鼻的异味更是忍不了一点。为了健康着想，果断趁着以旧换新补贴，把家里的旧冰箱升级成了龙升503 IDP 双进冰箱。它搭载了 IDP 主动除菌技术，负离子主动出击，高效杀灭细菌，15分钟急速净味。每次打开冰箱呢，都是清清爽爽，再也不用忍受难闻的异味了。冷冻区就交给冷触媒全方位除菌净味。像我平时爱囤一些早餐啊之类的，放的时间长了都没什么异味，也不用担心吃了会影响肠胃健康。最近学着生活化减脂，在平时呢也会注重补充一些维生素和膳食纤维。水果分类装到透明收纳盒里，想拿什么都一目了然。蓝光照射下，果蔬就算是在冰箱里，也能接受阳光般的光照养鲜。放了1周拿出来，感觉比刚买的时候更加鲜甜。不仅容量大，储存划分也很细致，各种食材都能在这里找到自己的舒适区。逢年过节从家里带的大块肉可以放心存进冷冻区，负31摄氏度冰封锁鲜技术，温度更低，冻得更透，让保鲜期延长3到4倍，色泽口感都有保障。右边的88升空间就很灵活百变，可以实现5到-20摄氏度宽幅变温，根据自己的需求随意切换冷藏冷冻模式。这下子和我一样工作比较忙的姐妹，一次囤1周的粮也不愁没地方放了。而且啊，它可以说是内外兼修，朗月白轻奢面板是不是和我家极简风装修超搭？60厘米超薄机身，完美嵌入橱柜，看起来别提多治愈了。底部前置散热，不用预留散热空间，美观又不留卫生死角，而且嵌入也能实现超108度广角开门，再也不用担心开门会磕碰了。清新的空气，温暖的烛光，嘉宾的气泡水，有了干净舒适的宅家氛围，我也终于能在结束工作后卸下疲惫，泡在松弛的时光里，感知那些微小的幸福。